女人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被人换上了短裙。她不知道昨晚是谁把她带到了酒店。看着桌子上凌乱不堪的衣服，她却什么也想不起来。然而当她打开手机时，发现自己早已成为了新闻的头条，网络上流传着她昨晚出现在酒店的视频。她刚想开车离开，却被各大媒体团团围住。好不容易来到丈夫的公司寻求帮助，丈夫却对她避而不见。出来见她的只有丈夫的助理，刚见面助理就拿出一张离婚协议递给她，要她赶紧在上面签字。但她还是想要找丈夫解释她并不知情，可来到丈夫办公室后，丈夫并没有听她做任何解释，而是选择头也不回地离开了那。此时的她无助又无力，她实在是想不明白昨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打开手机发来的全是合作方起诉她违约的消息，一夜之间她就从人生巅峰跌入谷底。女人名叫江赫拉，是一位坐拥百万粉丝的带货女主播，每次开播小黄车都会被一扫而空。她还靠着丈夫在娱乐圈的影响力成为了韩国当红女作家。这天她去参加新书发布会时却发生了交通意外，为了不迟到她准备改乘地铁，可是刚下电梯她却发生了意外。好在一个年轻小白脸将她救下，看着赫拉高跟鞋的鞋跟被磨坏，小白脸拿出创可贴将鞋跟包起来，还细心的把鞋给她穿上。一顿操作下来，让长期遭受丈夫冷落的赫拉内心开始小鹿乱撞。好巧不巧的是，在新书发布会的见面会上，小白脸再次出现在赫拉面前。他说他也是赫拉的忠实粉丝，还贴心的为赫拉准备了一份礼物。他在地铁站时看到了赫拉脚后跟被磨伤，所以就买了一双平底鞋送给她。见面会结束后，当赫拉穿着平底鞋走出公司时，却意外看到送她礼物的小白脸正被人殴打。等人走后，她递给小白脸一张手帕。小白脸看到赫拉已经穿上了自己买的鞋，她欣喜地笑了，站起来后就要赫拉请她吃饭。然而在吃饭时，小白脸又对着赫拉一顿吹捧，他说他也想像赫拉一样早日成功，而刚才打他的人是高利贷的，他为了寄钱给家里的母亲治病才欠下高利贷，现在的他早已揭不开锅。一顿悲惨经历的诉说引起了赫拉的同情，所以本不想喝酒的赫拉也终于同意喝一杯。然而有开始就没有结束，烧酒一杯接一杯的被赫拉送进肚子。就这样，当赫拉再次醒来时，他已经出现在了酒店。丈夫强迫她签了离婚协议后就把她赶出了别墅。赫拉在小旅馆内左思右想，她怎么也想不明白昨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她再次拿出那段流传的视频，这时赫拉发现视频中的女人虽然身材和衣服和自己极为相似，但是自己昨晚在见面会结束后就换上了平底鞋，而视频中的女人穿的则是高跟鞋。赫拉终于恍然大悟，她知道自己昨晚被人陷害了，于是她急忙找到以前认识的私人侦探。赫拉说出事情原委，让女侦探帮助她查出真相，然而侦探却开口就要200万。可现在的赫拉被公司起诉，银行卡早已被冻结，拿不出现金的她只好用手上的戒指做抵扣。第二天晚上，侦探就拍到了赫拉丈夫的助理和小白脸见面的画面。她开车一路尾随助理来到高档酒店，在停车场时，只见她拿出二锅头抹在身上，再喝一口酒漱漱口，然后装作醉酒的样子挤进助理的电梯，再从兜里拿出跟踪器把手机丢在地上，趁着捡手机的功夫把跟踪器放进了助理的口袋里。随后他便化身成服务员，跟着定位器发出的位置找到了助理所在的房间，紧接着在房间对面的花盆上装上微型摄像头。在镜头中，侦探看到助理出来后，赫拉的丈夫也跟着走了出来，然而最后出来的还有另外一个女人。侦探这才明白了这一切是怎么回事，他当即就找到赫拉拿出了这些证据。原来这一切都是赫拉的丈夫为了和她离婚和财阀千金在一起，才设下圈套陷害赫拉，让她身败名裂，以此将她踢出局。